夏日的午后，阳光洒在大海上，小林和几个朋友来到附近的海边，他们找了一块空地，铺开了沙滩巾，随后跳入清凉的海水中，海水的触感让人瞬间清醒，带来一股舒缓的感觉。小林深将头沉入水中，快速划水游向远处，享受着身体随着水流而动的感觉。小林游得远离岸边后，越游越远，周围的人越来越少，整片海面显得异常格外宁静。他有些奇怪地回头看了一眼，却发现岸边的人群仿佛被雾气笼罩住。小林心中隐隐生出不安的感觉，但他并没有停下来，反而越游越远。就在他想要测试自己能游到多远时，